上好，晚上好，带瓜们晚上好。这我扯领子上了，我会犯这种低级错误吗？我不会把领子往下扯扯吗？你们好，我不是小孩，你才铁牛，你们才是铁牛。能正常说吗？正常说什么？You expect should not be lonely tonight. You just wanna attention, you don't want my heart. 耳环就是这样的吗？耳环就这样，耳环。You don't want my heart. 你们才是铁牛，顶着我直播不播脸，我是播什么？播肩膀头子，我还不把大头，我大头本来就是要挡屏幕的呀。今天这个眼线画。明天不播呀，二四六七播，明天不播。来了来了，往后一点脸就会小，我会介意这些。我行走江湖，我会介意这些头大头小的这些问题，我还会介意吗？我当然不会介意，我介意有用吗？没有用啊，我介意他干什么？腮帮子圆了，你可以不提这一茬吗？别提这一茬，我要在十月。中旬以前瘦一瘦，我要变成骷髅头，嘴唇怎么这么红，热气了，我就不能涂个口红？俺们女孩子是有个东西叫口红的哈，你不要太孤陋寡闻了，行吗？你以为你们男孩子有个东西叫发胶，俺们女孩子有东西叫口红哈？跟你说个秘密，你说呀。谢谢星辰大海送的一鼓作气，笑死你了，笑死什么？我还没开始发挥呢。后边咋那绿？那是个枕头，绿怎么了？绿枕头多好看，多清新啊！别做梦了，你等着吧，等着我十月份的时候，你等着我拿着我的体重来见你。叫黑旋风有什么区别吗？换汤不换药，不都一个人吗？今天发的作品好像洋娃娃。真的假的？应该前天的像洋娃娃才对呀，今天的不酷吗？口红是圣罗兰黑管416，吃的炖猪头，看我的头就想笑，啥家庭啊？晚上还吃炖猪头？你说吃猪头肉吧，你就说吃猪头肉，拿啥家庭吃炖猪头？你一看你就是在哪吃牛逼，在习惯性吃的，我就是捣鼓自己的脑袋，捣鼓的有点。你要过了过什么？骷髅头可还行，骷髅头不行吗？骷髅头上镜肯定不显胖。我要争取变成一个骷髅头。洋娃娃比较圆，我就不能是骷髅头洋娃娃吗？可以把假发摘了吗？不行啊，那不怕晃着你的眼，大晚上的开远光灯不太好啊。黄着你怎么办？黄着你不会向交警举报我吧？不行啊，不行，你好像机关枪。我哪个五官长得像机关枪啊？我哪个五官跟机关枪有任何像的地方吗？像机关枪，你们才光贴你。口红色号好看，你也去买吧。这个是浅涂的，浅涂，薄涂。鼻毛记得修一下，用你讲，俺鼻毛从来都不用修。今天的下睫毛子画的有点奇怪了，
主要是上节毛子太单了，我上节毛子应该飞飞上去，但是它垂下来了，它太沉了，它垂下来了，显得我眼皮很单。啥叫哭了头？哭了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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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知道什么嘛？哭了头就是那个刚刚刚刚就是这样的那个没有头发的那个。晚上笑出了声，你笑呗，为什么要原谅你？笑就笑呗，不用道歉啊！怎么还在这道歉的人？太客气了，有点。好好的妹子，其实可是长得。这是瓜音啊，瓜音。减肥不了是什么意思？减肥不了，黑眼圈太重了，俺这是画的卧蚕哈。请你尊重我，人家的黑眼圈是一大片一大片的，俺这是画的卧蚕，显眼睛大的。你又不懂了你，不要在这刷屏。谢谢海贼王送的云端告白。哟，路飞来了啊，母鸡哇啦你好啊。少戴美瞳对眼睛不好，我就直播的时候录视频的时候戴，出去玩的时候戴，在家的时候是戴眼镜的。你一直给我点赞，点了520，我才不信。谢谢恭喜下饭，是下饭你就下饭吗？你想听歌可以一会儿唱歌。你跟铁锤有什么关系？他是我的神器啊，别皱眉这样不好看。你管我好不好看？俺想皱眉就皱眉呀，愁苦啊，生活这么苦，还不让俺正给我皱个眉头了？你管我皱眉头？主播的歌去哪里听全？哪里都听不全啊，因为这个版权是不一样的，有的时候是在网易云的版权，有的时候是在 TME 的版权。今天比每天好看，你这小嘴会说话哦，会说话，牛啊！哎呦，有出息啊！你想看全脸？怎么这不是全脸吗？主播这边边脸稍，这边边脸稍微有点害羞，有点怕生，笑一个好吗？你爱笑，你自己对着镜头就跟自己笑去了。俺又不是微笑主播，还要要求俺笑一下？什么要求？真的就是。不要什么事儿都找主播哈，自己能完成的事情就自己做。想看鼻毛看自己的鼻毛，想微笑看自己去对着镜子笑去。你笑多久都没有人管你哈，再成天要求人家，就是有点吓人。我哪里吓人呐？你还没见着吓人的时候呢。我的粉丝们每天截的那些表情包是真的是有够吓人的。你们留点漂亮的这些直播截图啊，我还能理解，我能理解。但是你留那龇牙咧嘴的，你晚上留着你放在手机里，你不害怕吗？那手机放在枕头边上睡觉，你不瘆得慌吗？啊，手机里放着这么个龇牙咧嘴的东西，你不害怕吗？小心晚上从你手机里蹦出来。有个问题想问你，问啊，你别这样好吗？你有事你就说事儿，你不要来了以后在这发个弹幕说在吗？别这样行吗？你要跟人聊天的时候哈，你有事你就直接说事儿，你别这样。我想问个问题，我能问你个秘密吗？你能告诉我一个秘密吗？在吗？在不在？不要问这种问题啊，你就有事你就直接说就行了啊。母老虎，你才是母老虎，你是小牛马，你还母老虎，你是小牛马。你连个单一的物种你都不是，你又牛又马，烦人！为什么皱着眉？你先看看大布说的什么呀？大布先动动手啊！我还不皱眉，显得我凶狠一点。你眼睛变小了，我顶住。俺眼睛还能变大变小的，这只是今天可能眼线画的不是特别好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借点钱不借，要钱自己挣去好。自
己的事情自己做，自己的麻烦自己解决，不要老是想着去跟别人借钱，要靠自己发财的双手去努力挣钱，好吧？好吧，没脖子主播，啥意思？咱那个脖子非得长得跟那个长颈鹿一样才算有脖子吗？咱脖子不是没长，咱脖子就是有一点点短而已，有一点点短而已。为什么就没脖子了？可以看一下大脑门吗？不行啊，脑门只有这中间这一点点可以给你看，边上的都不能看。边上的长到这里哈，长到这里，我的脑门的界限啊，我的脑门的这个地盘哈，在这里哈，从这儿开始，然后一直延伸到这儿，就是一个角形，你知道吗？我跟你摊牌了，我头反正就是我的脑门就长这样哈，我不给你看。这是我的秘密，我不想就是凡事留一线嘛，日后好相见。炸土豆好吃还是炸马铃薯好吃，俺都不愿意吃哦。你想你自己可以试一试啊，谢谢故人送的热气球，你自己试一试，你买个土豆再买个马铃薯啊，你去跟人家说给我来一个土豆再给我来一个马铃薯，你回家自己炸一下试试啊。可以温柔点吗？我还不温柔呢，你现在要求有点太多了啊，这要求我温柔点。谢谢故人送的浪漫送的帐篷，送的帐篷顶子，送的帐篷顶子，头好大，你头小，你头小，你个旺仔小馒头啊，旺仔小馒头哈，长毛的旺仔小馒头哈，主播怎么不张嘴，只张嘴不出声？咱的手机该换了，换一换吧。咱手机该修一修了，要不咱那个驴毛都得耳朵眼里的驴毛给拔一拔了。可以整个双马尾吗？不可以，图啥呀？这一把年纪了，我扎个双马尾，图啥呀？咱这成天就是什么癖好，一天天的。你想看双马尾，你让给你姑娘扎去啊！别这这烦气我。粉底液用的是 CT 魔法无痕粉底液，谢谢 ASUI 送大珍珠。主播怎么只有一个头？你长好几个头？你长好几个头是吧？是吧？你那个脑袋顶上，你那个肩膀头子顶上悬着五六颗头啊，是吧？根本。我反正就长一个，就长。好，就长一个头。有人发视频宣传铁牛了，这宣传不要也罢，你的宣传铁牛为什么不宣传仙女啊？宣传仙女啊？怎么从来都没有人宣传？怎么从来都没有人宣传仙女啊？为什么都是一些什么秤砣、什么铁牛、什么呆瓜之类的？你就是小王八，你才是小王八，你是老王八，还有，你是千年老乌龟，你是。粉底液用的是面粉，不是，是那个补墙的腻子，墙头缺了一块，用的补墙的腻子啊，捅腻子，你们才是铁牛，我都反弹。我觉得反弹，全反弹，全球的反弹，去我的直播间，我直接反弹，全反弹你们脑袋顶上，你们都是铁牛，我要是铁牛，你们就是小铁牛兵啊，铁牛蛋子，烦人。啊，说仙女的我接受，说仙女的我接受哈。反弹无效，就我的直播间你还反弹无效，就我是反弹无效才有反弹无效，我是就反弹刷墙的腻子，对啊，就是刮墙的腻子，墙缺了一块就用那个腻子刮。吃过西红柿炒番茄吗？我不太爱吃那个炒的西红柿，炒的西红柿有点酸，有点酸泱泱的，有点太酸了，我喜欢吃
生的西红柿，还有圣女果那种水果的那种。牙齿上有个韭菜，俺今天都没有吃韭菜，你在这空口生韭菜的，你在这啥意思啊？以后不用农民伯伯不用种地了，你就空口生就行了。大白菜韭菜你就自己在空口生就行了。不是骂人的，俺是唱歌的。但是你可以闲着没事，就是你比如说生活中你遇到小牛马了啊，你不知道怎么怼他，你可以来学几招，非常有用。啊，以这种啊，就是看似没有杀伤力的话啊，杀人于无形，哈哈，然后你就会看见他气得不行。好久不见，你的头又大了，怎么地？我这头怎么是还是什么吸水膨胀是咋地啊？俺的头是不大的，那么那个骨头它是不变啊，不变，不会变大。谢谢故人送的头发帘，不要刷屏啊，发言不要超过两行，小暴脾气。俺什么时候小暴脾气了？明眼人都能看出来，我根本就没有生气，我只是在，我只是在无能狂怒而已。嗯，根本就没有生气啊，什么时候生气了？不可能生气的。去哒哒哒！我要真的生气，我那生气，哎呀，我要是真生气了，那场面简直腥风血雨啊，简直一片，没有一个小牛马可以残存。我告诉你，每个人肯定都怕的要命。即掀起一阵腥风血雨啊！我要是真生气的话，还允许你们在这里，叽叽喳喳，哼！跳，哎呦，你那么没见过我发怒的样子？昨天我要休息，肯定吃土豆炒马铃薯，那淀粉都多呀！你不想胖？你想胖是吗？隔着屏幕熏到你，摸摸自己的脚丫子，是不是自己的脚就有点太臭了？别在这赖我啊，什么东西都赖我。摸摸自己的脚丫子哈，摸摸自己脚丫子。耶，兄弟，我头围56，今天18岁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精忠报国是限定歌曲。哎，我国庆的时候唱精忠报国还是唱我爱你中国啊？我唱哪个呢？突然你这么一提醒，我最近在愁国庆的时候唱什么歌呢。头围56厘米，头被马蜂蛰了吗？这么大，人家马蜂蛰你有点常识好不好？人家马蜂蛰是专门是鼓起来这么一块，但是整个头都大吗？那多大的马蜂啊？那是整个头都肿吗？人家是肿起来一块都可以，两个都唱不行啊！就国庆前一天发，然后国庆当天就不发了。这一群马蜂蛰，这是哪个管理啊？我掐指一算，这个管理是谁呀、啊？这一群马蜂蛰的这个管理是谁呀、啊？我掐指一算，肯定是这个千亩啊！我下一次直播，我直接要把你卸掉。我不知道你那什么，你一上来就在这是干什么的？在这一群马蜂是什么？一群马蜂围着这，就反正就你们开心就行，不用管我死活是吧？就一句话你这就暴露，你还用讲？浩浩哥，你根本就不可能这么说，我就肯定是你啦。我明天一会儿下播了我就给你卸任，我一度管理都不向着我。这有潮吧，你在这自我介绍呢啊？你自己出现了，不用在这就告诉大家你都来了啊！管你干的太漂亮了，漂亮个大粑粑！发烧了，热胀啊！好孩子人设的好处，很多人都是好孩子人设啊，只有几个是坏孩子人设。首当其冲的就是这个高低发弹幕的这个。双下巴出，怎么可能呢？我没有那种东西，没长那种东西啊，我就有下巴，没长那种东西。表演个摘美瞳吧，咱是没见过这大千世界的这些什么摘美瞳都还需要表演呀、啊？那你就把眼珠子抠出来，然后再把美瞳拿下来，再把眼珠子安回去不就行了吗？那用表演吗？哪用表演啊？用表演啊？哎，小孩子不用学，我在开玩笑，小孩子不要学哈。小孩子不要学，我现在非常的战战兢兢，我都不敢随便开玩笑，我不敢跑火车了。
我怕有些小呆瓜还真去都把眼珠子摘出来。万一真有些小呆瓜，你们智商我真是有点不太敢相信啊。表演刷牙吧，也刷牙，这也是限定表演节目，有的时候会刷牙的，有的时候会刷牙的啊。亲一口，亲一口，你连关注我都没关注我，还在这亲一口，亲一口，亲亲个大粑粑，你这亲一口，亲一口。佳美同时把眼珠子抠出来吗？我不开玩笑了，我不开玩笑了，不行，我怕有那些小呆瓜会去学啊，那可不兴学啊，不兴学。不兴学啊，不兴学。背景音乐是 Shy SHY， 眼线很有想法，今天眼线画的不好，今天眼线我还改了一次的，改了一次画成这样。你会龙戏水吗？专业的事情请找专业的人去做好，不要来找我。你就找那个专业表演龙戏水的呀，你来找我干什么？我那不是直接现成吗？我直接。你温柔点，俺就不，俺就这样，俺就这样，你爱看就看，不爱看就走。还要俺温柔点，俺已经够温柔了，你都不看看弹幕都说的些什么，说的什么些粑粑话。我想去剪头发了，我想把头发系个小齐，我想把头发剪一块，现在感觉有点太长了。哇，我现在脚底下踩着一只小猫猫，系小齐。什么时候唱歌都行啊，现在也可以。现在也可以。真的需要把眼睛挖出来，不需要把眼睛挖出来啊，不需要把眼睛挖出来，这小呆瓜不需要把眼睛挖出来哈。嗯。不需要不需要，粑粑清完了然后呢，粑粑清完了把它冲走啊，把它冲走，别留在被窝里啊。记得把粑粑冲走啊，不要留在被窝里啊，要不怪臭的，晚上睡不着觉。牛奶歌不想唱牛奶歌了。唱牛奶歌太那什么了，太腻了。你看起来比以前聪明了。这是睡衣，不是啊，就是一个短袖，就是一个短袖。吃掉不行吗？你要想吃也行啊，吃掉也行，吃掉也行。但是太晚了，你吃那么鲜，你撑得睡不着啊。能不能露个脚丫子？一天天都是些什么人呀？为什么要露脚丫子呀？你挑牲口呢？那看个蹄子。咱能当个正常人行不行啊？正常人，正常年轻人之间的交流行不行？现在没人看脚丫子干什么？那就是无语。再不正常的，我就直接给你踹出去了，给你插出去。你我，简直就是匪夷所思。匪夷所思，别拿这个残运会不要开玩笑啊！什么东西该开玩笑，什么东西不该开玩笑，你应该心里有数的。残运会为什么要开玩笑？不要开玩笑啊！行了啊，不要开这个玩笑。你咋不正常说话？顶着我现在在放屁吗？我咋不正常说话？啊！我说了，你要是不想看，你就走，就别在这里烦气我。天天的看个直播要求这么多，要求这么多，把脸露出来好吗？那我现在不露的脸，我现在露的什么？慢慢不会耶，这宠物38岁，我今年23岁啊，今年23岁。学了个新成语，学的什么成语？你会变形吗？我会变形，我卸了妆就变形了啊，卸了妆化了妆就是变形，变形记。有脾气了，是有脾气。我本来有，那还不行人有脾气啦？那还不行人有脾气？小猫都有脾气，我不能有脾气吗？我这么一个高等动物，我不能有脾气吗？还不让俺有脾气了？今天穿的短袖啊，今天穿的那个小熊的那个短袖。我1.63米，23周岁，24虚岁。想看我打游戏，以后有机会会给你们打的。我还没有捣鼓明白怎么用电脑直播，怎么播那个游戏的，怎么播游戏的，我还没有看。匪夷所思，匪夷所思，怎么还要学吗？你的眼睫毛防弹吗？眼睫毛不防弹，眼睫毛怎么会防弹呢？那个小呆瓜，
啊，那可是大呀，它怎么能防呢？那眼睫毛就几片毛发，它可能防。耳环是菊花吗？耳环不是菊花，是娃娃菜啊，是娃娃菜那个菜头。霍云甲每次都唱，哎，主播肯定有200斤吧？主播没有200斤。你想体验一下被踹，你就到大街上哈，然后你去到人家面前说你长得真丑，然后你就可以体验了，去吧，这还不简单？你最好找那种，你最好去找男性哈，别找女性，女性可能只会骂你，你找个男性。霍元甲，小城里岁月流过去，清澈的勇气，洗涤过的你跟你爸怎么认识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生来就认识这个老头。孽缘，生来就认识这个老头。你可以去问一下你的老父亲，你们俩怎么认识的哈？你看你爸卷不卷你？你可以拉上那个上一个想被踹的那个兄弟一起啊，你们一起去，长住牙。这边是有个那个牙套上的那个花纹，如果我说了你们不信的话，你们就不信吧。我现在反正是百口莫辩。哎，说是牙套上的东西你们也不信。反正就是非得说我是蛀牙，俺不是蛀牙，俺有蛀牙，俺会承认的，俺确实是有蛀牙，但是这个是牙套上的花纹，牙出血了。我这两天怎么老是牙出血呀？我是不是得病了？吃个维生素吧，谢谢肉肉送的云端告白，老是出血啊！为什么呀？上火，可是我最近没什么上火，没有其他表现呀，我就牙出血。我居然喝了自己的血，自己嫌弃什么？自己的血还嫌弃？嫌弃什么？你自己，那你每次你嘴里边就是产生的口水，你都会每次都吐掉吗？你不是咽下去吗？自己的血你还嫌弃？这啊，怎么啦？谢谢故人送的保时捷，建议去医院看看牙。我现在在戴牙套，可能是牙套箍的我的牙，然后给我弄。给我搞流血了，小孩的血，你说我的血吗？我今天直播前的时候他已经流过一次，我已经漱过一个口了。感谢你曾来过，可以的。感谢你。你的牙套纹身了呀？对，我牙套上还有个二维码呢。羡慕吗？我要把这个歌前面也练一练。你最近过得还好吗？我故事里的那个他，海南的冬天没有雪，但不影响他开着花。自从你走后，我回到了那个没有你的家，就是在这个地方，我说我要娶了她。最难忘的关卡，我抱着吉他被暴雨淋伤，到你家楼下为你四处游荡，做了一个只会吃的傻瓜。你才不是一个没人要的女同学。感谢你曾来过啊。世界别怪我太耀眼，我愿意用我10年奋斗换你一个熟悉的笑脸。你当时特别的可爱，还能不能靠近点？你不说真心话，你要我怎么为你大冒险？
曾经的照片还留在那个房间，曾经的一切还印在我心里面。感谢你曾经来过，就算你是个过客，我割舍不得。我说的每句话你都已听不见，回忆的一幕幕不断的在浮现。不后悔曾经爱过，哭过痛过都值得，如果难过也不要忘了我，忘了我。中间记忆消失术，中间记忆消失术，记忆消失术，自己记忆消失，自己都识一下啊，你们都是会魔法的人了啊。会魔法的人中间就是中间没跟上那一块，自己记忆消失术上就行，自己消失一下啊。你才是铁牛，你才铁牛，牛牛是什么东西啊？你怎么不叫我铁铁啊？牛牛，口红是圣罗兰黑管销流，耳朵上挂的是娃娃菜。记忆消失术啊，印在我心里面。感谢你曾经来过，就算你是个过客，我也无法割舍不得。整探没有合适我的伴奏，整探的那个调是男生的调，就中间那段整挺好，咱呢就喜欢残缺呗，但反正就是不走寻常路呗，你的歌在哪里听？每个平台都有的，你搜王云萌就有，别叫我铁牛了，行不行？啊，怎么回事？一个个现在怎么都是在叛逆期吗？都在叛逆期？主播头拿远点，咱那个头怎么还能是这样？就是拿着，就是。在拿着放远点嘛，是我的头不是放在这里的哈，俺是有自主意识的 ，OK？ 什么叫拿远点？你礼貌吗你？你不礼貌，一点都不礼貌。去学习了，拜拜，去吧，赶紧去吧。大头有二维码吗？带头没有二维码，带头仅此一个。你想看发际线？你想想嘛，一天天想的事儿进不少，我还想发财呢。发财我就能发财吗？谢谢天成送的热气球，发财啦啊！发财啦！你说话好像憨憨，你说话才像憨憨，你一定是你才想反弹，烦人！什么叫瓜家军啊？这个神秘人，神秘人你好，你怎么老是就是，算了，你想在哪里就在哪里啊、哦？你想在哪里就在哪里。关键是咱这个就是牌牌有点太显眼了，就是一下一个闪现，一个打横标。感谢你曾来过，刚才那个歌，感谢你曾来过，感谢你曾来过，刚才那个歌。小圆脸啊，他不是小圆脸嘞，俺是窝窝脸，嘴怎么歪了？嘴一直都是歪的，俺是歪嘴战神。二沙子，你在自我介绍吗？怎么就有些大家来了以后不用自我介绍，知道吗？别一个个的怎么都在自我介绍，你们都是铁牛是吗？你们都是铁牛是吗？对不对？哦，你也是呆瓜是吗？你是呆瓜，我看鱿鱼游戏了，但是我只感觉只有第一集好看，后面都感觉不好看了。只有第一集他刚开始就是。因为我在看之前，俺的朋友圈还有那个网上，我特意看的时候没有开弹幕，然后我也没有看网上的剪辑，因为我就对他抱有特别大的期望，然后还以为会非常非常好看，但是结果还是没有，可能是期望太高了，就第一集那个好看，第一集那个还是第一集就是突然出来一下子会挺意外的，后面的就不会了。没什么意思了。对，我没有长智齿，来羡慕我吧。俺进化的非常完全，没有长智齿。为什么不考研？我考过了，考了一年没有考上。这里不是小团团直播，这里是小萌萌直播。这里不是小团团直播。王仙女，哎，对对，王仙女是我。为什么不考研？我考了。
谢谢陈送的浪漫满盈。你再这样的话，你可以问主播考研了吗？你不要说你根本就不知道的，你为什么要这样讲？为什么直接上来就说你为什么不考研？你怎么知道人家考没考啊？对不对？你就可以说主播考研了吗？对不对？你可以用一个问句啊。牙太广，你牙白哈？你牙白，嗯，你牙白，嗯，你牙白的跟那个大灯泡子似的，嗯，晚上你那个大灯泡，你晚上睡觉的时候你不能张嘴，嗯，你一张嘴，所有人全都醒了，就你黄醒了都，嗯，你牙太白了啊！我的天哪，嗯。你以后黑天啊，这个就不用开灯啊，直接你一张嘴就可以了。嗯，晚上出门人家都害怕一个牙在那里悬浮，恐怖不？你牙白哈，嗯，嗯，刚大四毕业，我毕业一年了，主播保研了吗？考研了没考上？考研了没考上？怎么这保研呢？你牙齿漂白了吗？牙齿还能漂白吗？你为什么有嘴巴？因为我是一个正常人。今天怎么这么困啊？因为我是一个正常人。嗯，要是没嘴巴的话，那没有法看；没嘴巴的话，那不长得跟个冬瓜似的吗？嗯，考研政治咋复习？考研政治不是有课吗？你直接按部就班的跟那个课上了以后，然后有那个消四消八，最后跟着背就可以了呀。还有那个一个大厚本，上面有那个什么选择题什么，把选择题做一做，订正，然后最后你背那个相思校八就可以了。为什么没考上？很多原因，当时没有把所有的精力都用在学习上。主播不是温柔型的吗？当然是温柔型的啦，看不出来吗？ A B C D E F E。主播毕业了吗？毕业了呀，我是大学毕业的，哦，你为啥叫铁牛？我怎么知道啊？佛学怎么复习？我没有学过那个，所以我不知道。脑瓜子确实不小，长见识吧？没见过这么大的脑袋。我今天发现为什么没有蛇塔？有啊，我今天发现了没考得上什么说，我今天发现了我是可能瘦了以后显哦，朋友们，我要汇报一个战况。我昨天我去办健身卡了，我办了两年的，哈，我办了两年了。两年以后，你们将会看到一个，有线条的我。不能说魁梧，有线条的我。等过段时间，我就可以给你们看我的二头肌了，哈。但是他现在还没有开业。以后没啥区别，健身本来就是你要能看不出来特别大，俺又不练那种，又不练去这样就是这样比，俺只是去提升一下整体的这个气质，这个形状，这个造型，知道吗？哈哈什么？哈哈个大宝宝，你才是铁牛，俺是跑步牛。俺不是牛，俺是仙女，俺是跑步仙女，健身头也不是变小，我是干什么我头都不能变小啊！我一定会坚持的，而且那个地方还有游泳池，俺还可以去游泳。说办健身卡的时候已经笑出声了啊！你笑口常开哈，你笑口常开，你就笑，你就给你勾勾过去，小机器，哼，丢。就看到撅着个嘴，还有个嘴，好，我不是牛。我的腿不能练了，我已经是肌肉腿了。用 keep 的用处不是特别大 ，keep 的用处不是特别大。无
耶啊呜、这玩意儿白送钱可太好了。什么呀，我能坚持下去的。那我两年我去游泳，那个也不是很贵。我两年我去游泳，光去游泳我也那什么，我也还回来了。我自己说跑不牛，我那是被你们带坑里去了，那是被你们带坑里了。健身房可能半年就关门了，你别这样好不好？怎么老是在这诅咒我。牙好黑，你牙白啊？你跟上面那个兄弟，你们俩一起去组成一组远光灯吧，一起去组成一组远光灯，叫交警查去吧。你牙白啊？你们俩牙都太白了，天，简直了，白的晃眼。错位时空，好久没有唱了、啊。去哪儿游泳你也去，我再不告诉你。好困啊，嘿。Make it right, I want my life with you tonight. I need your love. 错位时空，这大睫毛怎么了？别这样咒我好吗？不要这样说。谢谢真实会送的兔兔。不要在这说什么健身房跑路的，别在这举救我，嘴有点歪，我叫歪嘴战神，我是歪嘴战神。我目送他们行色匆匆，像个字不量力的复读生，完不成金榜题名的使命，并不是。谢谢 W 送的礼物。那么任性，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可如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，心也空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是否看过同样风景？像扰乱时差留在错位时空中，时空。楼上不知道干什么呢，楼上一直在拖凳子，不知道干什么。这首是错位时空，爱晨的歌。错位时空，星辰大海可以。咳咳，我直播有没有老是愿意动来动去的？你们会嫌弃我动来动去的？什么系的？我是化学工程系的，化学系的，大学学的化工。星辰大海，今天是正常的铁牛，你才是铁牛。俺没有多动症，俺就是觉得无聊，俺就想多动一动，不行嘛。It's my dream, it's magic, 照亮你的心。To your eyes, 有多远的距离？穿过人海，别停下来，趁现在还有期待。会不会我们的爱会被风吹向大海，不再回来？每当你想我走来，告诉我心。小猪先生被元素中期周期表，亲爱李皮蓬，太太养肤奶，那么李桂林刘绿亚脚盖，探窗，头发怎么毛躁了？探窗，我忘了能不能唱了，搜一下看看。铁牛你好，铁牛再见，小牛马。物理生物，还有物理生物，可怕，一切就很可怕。铁窗泪我不会耶，这就是爱。我唱的不是很好，我觉得我唱的好像不是很好。
头发怎么回事？也会是了人无期，已有一次去别离，不愿长情无所期，月心却寻觅密切。海底太慢了，海底那个歌有那个混响才好听。在花间轻笛，他唱着他相遇不知，一步一句是相思，台下人金榜正题名，不曾人台上就相识，他说着东方花烛时，佳人陪才子，未听一句一叹你有情痴。哦，气儿不太够。元素周期表刚才背了呀，元素周期表刚才背的呀。在夜半三更过天桥，怎么不买一个混响？混响不是买的，有混响那个东西是，效果器，是需要直播声卡，我有安过直播声卡，然后效果不是特别好，看看以后吧，因为我现在也比较纠结，因为用声卡播出来确实会比较好听，但是我又怕我习惯了声卡以后，我就不习惯自己的清唱了，就是被修饰的多了以后就被自己蒙骗了，就所以我在纠结。我之前啊买过一个手机声卡不太好用，然后我就给闲置了，就放在家里了。年轮难听你就出去啊，难听你为什么要在这听啊？是不是有什么病病？我没有保研，我没有保研。圆圈勾勒成指纹，印在我的嘴唇，回忆苦涩的吻痕是树根，春去秋来的茂盛却遮住了黄昏，寒夜问我一个人等清晨，世间最毒的仇恨是有言却无分，可惜你从未心疼我的笨，荒草丛生的青春倒也过得安稳，代替你陪着我的是年轮，数着一圈圈年轮，我认真将心事都封存，密密麻麻是我的自尊，修改一次次离分，我承认曾幻想过永恒，可惜从没人陪我演这剧本。这首是张碧晨的年轮啊，张碧晨的年轮。贴页面去丢表情包，我唱歌不太注意表情管理的，我想注意表情管理，但唱着唱着就变成地包天了，唱着就会就开始下巴磕子往前梳，就开始下巴磕子往前梳。年轮年轮不是年润年轮，谢谢真实会，谢谢 W， 你说话唱歌声音好大，因为发声位置不同啊，发声位置不同，低沉的发声位置就会靠后一点，说话的时候会靠前一点。永不失联的爱。亲爱的你躲在哪里发呆，好跑啊，我跑到地下去了，刚才那一句记消失术，不要记得我刚才清唱的那一句。不要唱歌，我唱够了我就不唱了，我靠，唱够了就不唱了。
亲爱的，你躲在哪里发呆？有什么心事还无法释怀？我们总把人生想得太坏，像旁人不允许我们的乖，每一片与众不同的云彩，都需要找到天空去存在。哦，我们都习惯了原地徘徊，却无法习惯被依赖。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像失恋的爱，相信爱的征途就是星辰大海，美好剧情不会更改，是命运最好的安排。你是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恋的爱，何苦残忍逼我把手紧紧放开，尽快回来，想听你说说你还在。你才是铁牛。什么叫守护最好的铁牛啊？守护最好的仙女？什么叫守护最好的铁牛啊？什么叫守护最好的铁牛啊？我的天哪，什么叫守护最好的铁牛啊？我一个仙女，我一个堂堂仙女。秋商别练，我没有学。铁牛是什么梗？是因为他们说我长得像李逵，像李逵以后，李逵的小名叫铁牛，然后后面就变成铁牛了。反正就是逃脱不了李逵。守护最好的大头，那就不能小头也行啊，仙不用仙女，小头也行啊。你不要说话，我就说话。你还是你要听这个，你不要说话这个歌，少管我，别要管我，你管我一起出去。守护最好的仙女铁牛，怎么非得加那个铁牛啊？非得加铁牛吗？非得铁吗？我这么的柔弱，我这么的柔弱，胳膊收不过来，这胳膊收不过来，我这么的柔弱，怎么可以叫我铁牛呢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仙女宝贝，对的，仙女宝贝可以，仙女宝贝可以。铁牛是什么鬼？牛，还有叫牛哥的，我的天哪，还有叫牛哥的。黑旋风的不都一样吗？就，我今天唱的不是特别好，怎么还变成铁驴了？怎么就变成铁驴了？那里还牛还不如呢。你的斧头呢？我没有斧头，我是锤子，我有锤子，我有锤子和叉。王德德是什么？烦人。铁驴，铁哥们行吗？铁哥们我还可以接受，铁哥们我还，铁蛋是什么东西？铁蛋是什么东西啊？我成了个球了，我。我现在就把你的管理下掉。你给我说，你再给我说一句话来，你再给我说一句话。还在大胖丫头，你再说一句话。今天晚上你，哎，我看到你说话了，我给你，你小心我给你禁言，你信不信我给你禁言？啊，你不知道这个直播间里王是谁了？哼。哼，害怕吧？一天天的，烦人。钢铁直弹是什么东西啊？离谱吧，离谱吧！
离谱吧，兄弟们！我一个仙女，我坐在这里，有点牵强啊。我端正一下，我一个仙女坐在这里，啊，你们叫我铁蛋儿啊，叫我钢铁直蛋儿，啊，叫我铁牛铁驴啊。看没看见我沙包大的拳头？害不害怕？小心一点。是不是以为我是吃素的？嗯，哪是女粉叫宝贝？谢谢宝贝，谢谢宝贝，还是我的女粉好，还是我的女粉好。哼，一拳打不死你的，我才不打了，打了我自己拳都疼。我只是恐吓一下而已，我才不打了。我带我梳子，哈，哈，害怕吧？小心我一气之下就给你们梳头，把你们的头发全都薅掉，害怕吧？我拿这一头戳你们肚子，给你们穿起来，害怕吧？老疼了。害怕吧？我怎么脸这么肉啊？其实我的脸可以这样。哦，其实我的脸可以这样。哦，我的脸可以，我的脸可以这样。我的脸其实只有这么大，我的脸其实只有，它就是，我的脸其实只有这么大，只要全都往后撸，我的脸就没有这么大了。啊，我的九齿钉耙在旁边。我懒去拿，哎，真。你看，这点一进去就不见了。看我的脸，其实在那儿呢，看不看见？看，看我的脸，其实在这儿，看不看见啊？啊，它这就是凸出来了。这，其实我可以是个瓜子脸的，对不对？什么错觉啊？看这多瓜呀，这多瓜呀，还有比这更瓜的瓜子脸吗？一会儿，哎，算了，一会儿想下播前想吃点零食，但是我要减肥。谢谢正浪佛送的热气球。那脖子不像甲状腺肿大一样吗？脖子不管它，放下吧，我有啊。我有三层下巴，把脸放下来了。现在的脸就是一个奇怪的形状。啊，烦人啊！啊，烦死了！我有双下巴，倒着长的瓜子脸。别使劲往我那个瓜上面靠了，可以不刮，刮也行，冬瓜、南瓜都可以。我已经不强求非得是那个瓜子了，我对自己有积极之明，我自己有积极之明，不希望减肥，没事儿，我减不减得下，减不减，瘦不瘦的，能不能继续再瘦还是有一码事呢。但是我想着到时候，因为过两天有一个就是要上镜的一个，我怕拍出来不好看，所以要
要瘦一瘦，这两天西瓜脸啊，直接就不都不给我都不给我算种子，直接就给我算果实了呗。你们才是倭瓜，我可以说我自己是倭瓜，你们不可以说我是倭瓜，你们是苦瓜，说我是倭瓜的你是苦瓜，你凹凸不平，你还凹凸不平，你还苦得要命，你是苦瓜，你还不好吃，苦瓜，你就是又丑又难吃，哼，烦人。怎么突然蔫了？我困了，我想下班了。我可以下班吗？今天还要，一会儿还要录个歌，再录个视频。一会儿要录视频，一会儿要录视频。那就早下班吧。我要播到10:30。今天不加班，今天不加班，今天就迟到了10分钟。杯子我没挂链接吗？杯子今天没有挂链接吗？杯子我没挂链接，可以挂上啊。好了，应该加上了。杯子在1号链接，挂上了啊。困了，眼线坏的好，今天眼线坏的不好，今天就迟到了10分钟而已。没有打王者，这两天都没有打王者。我可以吃东西吗？看看杯子，我可以吃。我给你们看看吧。我前两天不是跟你们说。这个是白色的，我前两天不是跟你们说有一个月饼特别好吃吗？我可以给你们看看那个月饼长什么样，行吗？杯子长这样，看完了吗？看完了我要放下来了，给你们看看，看看那个好吃的月饼。然后今天给你们推荐一个好吃的吧，给你们推荐是哪个牌，好像是百草味的椰子脆片，好像是百草味的椰子脆片。你就是给它是越嚼越香的，但是我每次嚼到最后它那个渣渣我都感觉绝不烂，我就会把那个渣渣吐掉，嚼没味了我就把它吐掉。这个是我最不爱吃的紫薯味的，但是这个月饼我就吃一口没关系吧，我今天就吃了一顿饭。然后它里面是这样的，然后我找个东西把它切开，它这个是这样的，老好吃了，叫观察。关是关门的关，谢谢送的爱的守护。关是关门的关，茶是那个绿茶的茶。我就吃一口，给你拿出来看一下，拿不出来。好。我吃这边吧，张子瑶唱唱真是
你有这么粘的牙套上都是，不敢张嘴了。我就吃一颗，再吃一个。再吃一个，魔芋毛肚，再吃一半，就吃一半，魔芋毛肚，算了，不吃下来，蹦的到处都是，你看粘的牙套上都是。一会儿吃完了我就要去下锅刷牙了。绝不烂。绝不烂，味道不错，绝不烂。戴着牙套不好嚼东西，不吃了。再吃个什么呢？我看看，不，好啦，再吃个榛子吧。怎么吃的满嘴都是油？榛子仁，吼，好辣！王者 ID 怎么会告诉你呢？王者 ID 才不告诉你。再吃一点。你也想吃？不吃了，真的不吃了，不吃了，真的不吃了。我就吃了一点呀，我就是吃了一点呀，对不对？我没有吃多少，我没吃多少呀。我没吃多少啊，我就吃了一点点儿。戴牙套怎么尝不上味儿啊？尝味又不是牙尝味。你怎么又踩我键盘？我就吃了一点点，我没有吃太多。你一天天不上厕所吗？上呀。上秤。
你要这样吗？上秤啊，我去称称看哈。嘿嘿，应该是没瘦。我觉得是应该是没瘦，我去称称看。你不许动我的键盘。嗯，等一下，我去称称看。87，轻了1斤。哦，87，87。好，我们现在减肥大业从87开始哈，从87开始。啊！没胖，没有胖。我们从减肥从上次不是87吗？今天也是87啊，这两天没有胖啊。这两天没有胖啊，瘦了1斤。上次是88，上次是88，瘦了1斤呀，瘦了1斤还不令人开心吗？87减什么肥？我脸大呀！今天穿的短袖，可是我脸大。你们看视频，你们现在看我这个样子，是不是觉得我200斤？87斤，谁弄公斤啊？公斤呢？我现在还能这样吗？公斤呢？我这不，公斤呢？我这不直接就不这，怎么还有斤呀？怎么还有公斤呢？我的天哪！仓鼠好吃吗？仓鼠不先吃啊，仓鼠不能吃。今天穿的短袖，今天穿的短袖，今天不弄什么，不行啊！上镜就会把人拍成200斤。我现在你们看我现在像不像200斤？感觉80不到，怎么可能啊！你这，I'm shaking, drinking all this coffee.This last few weeks have been exhausting. I'm lost in my imagination. 看看杯子，再减脸不是更大吗？但是我现在脸上有这么多肉啊！你干嘛？走开！又来干什么？你别偷我月饼！来了个小偷。明天不播，明天休假，明天不播。哎呀，一会儿要录视频，不想录怎么办？一会儿要录视频。后天播。明天本来休假，你不准假有用吗？明天本来就是休假。脸宽了，我也感觉我这两天脸宽。我也感觉，伤心，明天不播，后天见。睫毛是画的睫毛膏，涂的睫毛膏。录什么？录明天要发的视频，明天要发一个视频。我24、27播呀，感觉萌萌天天休假，那一周还不能休息个3天呢。
国庆啊，国庆还是2497播。不吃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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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吃了。不吃了，不吃了。不吃了，不吃了。哼。不吃了，不吃。国庆看看吧，国庆看看，要是也要是空闲的也要给你们播的话，那就播。我没有吧唧嘴啊，我什么时候吧唧嘴了？那你吃东西还不让别人张嘴怎么的？我什么时候吧唧嘴了？我不要在这里污蔑我，我就是怕你们说我吧唧嘴，我还故意没有说，我吃东西都没有露牙齿，你才吧唧嘴，烦人。口红都吃掉了。哦，下班了。哦，下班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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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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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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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班了下班了，我下班了我下班了，你才是带头鹅，下班啦，啊，我要下班了，明天不播，明天只发作品，明天要发一个新歌的宣发，后天直播能拍点日常吗？国庆过后会拍，要去一个漫展，要去一个漫展，到时候会给你们拍 vlog。明天不播，11点呢？我不11点，俺10点半下。当然啦，必须要准时呀！走了走了走了，呼！走了走了，拜拜。下班别偷吃，知道了知道了，知道了知道了，别念了别念了，知道了，不吃了，就吃一点也不行吗？不吃了不吃，那这个浪费了怎么办呀？这个浪费了，我就吃了一口，反正我吃了你们也看不见。拜拜，我走了。拜拜拜拜拜拜，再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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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拜，再见。哇哇哇哇哇哇！啊，不是漫展，不是漫展，一个展览，是一个宫崎骏的一个展览。走了走了走了，拜拜拜拜，晚安晚安，再见再见，快走吧快走吧快走吧，后天见哦，后天见哦，拜拜拜拜，后天见后天见，再见，拜拜。感谢我们九月，九月晚安，猫哥晚安，阿强哥晚安。